Hello，各位同学，大家好。在上一部分呢，我们一起去了解了托福写作到底考什么。在这一部分呢，我们将具体来去学习考试的两个任务板块。首先，我们学习的是独立写作的任务板块。为了帮助同学们更好去了解托福独立写作到底考什么，我们首先先来看一段官方给出的独立写作的介绍视频。通过这个视频，相信同学们能够对独立写作有一个更进一步的了解。我们接下来一起来看一下这段视频的内容。I'm Michael from ETS, and welcome to Inside the TOEFL Test. Today, we're going inside the TOEFL IBT writing section, specifically question 2, the independent writing question. So in the next few minutes, we're going to look at how the question is structured, how to approach the question, how your response is scored. We'll look at a sample response that received a high score, and we'll give you some tips for improving your writing skills.So here's generally what question 2 will look like. For this task, you're presented with a question, and you have 30 minutes to type your response at the computer. There's no maximum length for your essay, but a good response is usually at least 300 words. So what is the question asking you to do? The independent writing question will ask your opinion on an issue. So often you'll get a question such as, do you agree or disagree? Which would you prefer? Or,Do you support or oppose this idea? Regardless of the question, you'll be expected to use specific reasons and examples to support your answer. Let's look at some sample topics. Number 1, do you agree or disagree with the following statement? A teacher's ability to relate well with students is more important than excellent knowledge of the subject being taught. 2, some people like to travel with a companion. Other people prefer to travel alone. Which do you prefer? 3. It has recently been announced that a new restaurant may be built in your neighborhood. Do you support or oppose this plan? One way to approach your essay is to make an outline. Here's how you might make an outline to answer the question about traveling alone or with a companion. First, decide which option you prefer. Let's say you prefer to travel with a companion. Then,Think of the main reasons why you have that preference, such as it's safer, it's more fun, and it makes travel easier. Then list some specific examples for each reason. Using an organizing tool like an outline is important when planning your essay. Don't try to create an essay by memorizing paragraphs on various topics before the test and then trying to relate them to the topic you receive, because the content won't be appropriate and you'll just receive a low score.Before the test, make sure you understand what the raters are looking for and how each question is scored. The essays in the writing section will each be given an overall score from 0 to 5. For question 2, the independent writing question, the raters are looking for 3 main things: development, organization, and language use. First, development. The raters are looking for how well you address the topic.And how well your details, examples, and reasons support your ideas. If you just use a lot of words and sentences that don't really support the points you're making about the topic, or if you develop empty ideas not related to the topic, you'll receive a low score. Second, organization. This basically means a reader can read your essay from beginning to end without becoming confused.You can help the reader follow your ideas by writing in paragraphs and using good transitions. Also, make sure your support points all relate clearly to the topic and avoid redundancy, which is saying the same things over and over, just using different words. The third criterion is language use. Raters are looking for things like sentence structure, word choice, and vocabulary.It's also important that your use of grammar is strong and consistent, though it doesn't have to be perfect to get a top score. You can see exactly how your essays are scored by looking at the independent writing rubric or scoring guide. The rubrics are found in many ETS test prep materials, like the official guide to the TOEFL test or on the TOEFL website. Now let's look at a sample response to give you an idea of what a good essay looks like.And what our raters look for when they score.
This essay was responding to the topic about teachers that received a score of 4 on a 5-point scale. This essay has a very traditional structure. It gives the writer's point of view in the first paragraph, then adds 3 paragraphs of supporting points, and then a concluding paragraph. The writer's first supporting point is that relating to students is the job of a counselor, not a teacher, and that teachers without content knowledge are simply not good teachers. The point is a good one and generally well stated. The second point is that students want to take courses from teachers with special knowledge, even if the teachers are not entertaining. This is another good point. The third point is interesting, but it has some weaknesses in the writing. The writer talks about how teachers have the obligation to pass on what they have learned. But there are some errors of word choice, like conceding their knowledge and advantaged education, and the connection of ideas is somewhat unclear. For example, what's the purpose of saying, we all learn because we want to become the better person that this world needs? So overall, the essay is well organized and makes solid points. But given the word choice and unclear connection of ideas, especially in the fourth paragraph, this essay would receive a score of 4 out of 5. Now, here are some tips for improving your writing and getting ready for the independent writing question. 1. Find essays in news magazines or websites that express opinions. Read them and write about why you agree or disagree. 2. When you practice writing, time yourself so that you can get used to planning and writing and revising your essay in 30 minutes. 3. When you practice, you may find that you're making the same kinds of grammar mistakes over and over. So learn how to correct them. Then when you write your essay, leave a few minutes to go back and make those corrections. If you're looking for real TOEFL independent writing topics, you can find them in ETS prep products. The official guide to the TOEFL test has more than 150 practice topics for the independent writing question. There are lots of ways to improve your English skills. Whatever you do, keep practicing. And good luck on your TOEFL test.好，那么刚才呢，我们去一起学习了官方对于托福独立写作介绍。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按照官方对于托福独立写的要求，把我们的课程分为5个模块。这五个模块分别是：第一模块，我们去介绍刚才在视频中所提到的评分标准。我们会带同学们详细去看评分标准的要求是什么，以及我们如何去达到它的要求。第二模块，我们去学习刚才在评分中所提到的第一个考察维度，叫做内容发展。我们就看如何进行我们写作有效的内容发展。第三个模块，我们去学习整篇文章的架构设计，也就是说如何有效的设计文章的段落，去完成整篇文章的写作。第四模块，我们会重点来讲解语言，如何有效的去使用语言，如何在课下去积累语言。最后一个模块，我们会来讲范文。我们会通过一些学生高分范文的分析，去复习我们前面几个模块所学习的内容。好，那么首先呢，我们进入第一个模块的学习，评分标准。我们在第一部分介绍托福写作考试中曾经提到过，我们的托福写作是由人和机器共同进行评分的，他们按照整体阅卷的方式去给出一个整体印象分5、4、3、2、1的分数。那么在这里我们的问题就来了，考官在看我们整体文章印象的时候，到底会重点关注哪些方面呢？在 OG 第四版的207页，他已经告诉我们了，他说 Readers will judge the quality of your writing， 他们会重点考察三个方面。首先 How wellYou develop your ideas， 你是如何展开你的观点。How well you organize your essay， 你是如何组织你的文章。How well you use language to express your ideas， 你是如何使用语言去表达你的思想。这其实对应的就是我们在评分标准中的三个大的维度：内容发展、结构组织和语言使用。我们接下来就会分别去分析这三个维度。
首先我们先来学习第一个维度，叫做内容发展。什么是内容发展呢？我们可以看一下欧记上对于内容发展的介绍。它告诉我们 Development is the amount and kinds of support for your ideas that you present in your essay。 那么在这里面有两个单词需要同学们注意一下，一个叫做 amount， 一个叫做 kinds。 什么叫 amount？ 它指的是量，换句话说就是同学们写了多少内容。很多同学都有一种误解，觉得我们的作文字数写的越多得分就一定越高，这其实是错误的。为什么呢？因为你的字数写的多，不见得你内容写的准确，也不见得你内容写的有效。如果你堆砌了大量无效且错误的内容的话，你的作文只可能得更低的分数。但是反过来，我们会发现一篇有效的作文它的字数不会特别少，因为如果你想把一个问题讲清楚的话，你寥寥几笔是写不出来的。因此考官还是在某种程度上会关注有效内容的量。好，大家一定要注意我的用词叫做有效内容，所以它不是指同学们堆砌的一些无效的语言和内容。因此考官在拿到一篇文章的时候，如果这篇文章字数特别少，或者中间的正文段只写了五六十个词的话，那么这个段落的内容发展一定是无效的，因为不可能用五六十个单词把问题讲清楚。所以希望同学们在写作的时候尽可能给出具体的信息去支撑，换句话说你的中间段一定写得丰满一点。一般来说我们建议同学们在写中间段的话，一般我们建议词数是130到150个词以上，这是我们比较建议的一个词数。好，那么这是解释了 amount。 第二个叫做 kinds。 很多同学问老师，我在托福写作过程中如果只写理由不写例子可不可以，或者反过来只写例子不写理由可不可以？不是说完全禁止，但是我们一般不推荐，因为单一的论证方式会使得你的论证变得比较单薄。所以我们一般建议同学们去结合起来使用，比如说我们会把例子、细节和我们的理由结合在一起去使用，使得你的论证多元化。而且他后面说了，为了得到一个高分，你的文章应该做到什么？叫做 well developedusing clearly appropriate explanations, exemplifications, and all details。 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要求，它并没有出现我们所说的 persuasive， 也没有出现 convincing 之类的高级表达，它只是要求同学们写出清晰且与主题有关的内容。换句话说，很多同学说我用一些比较水的理由，我的内容写的比较单纯可不可以？当然没有问题，只要你所写的内容能够论证这个观点就可以了。考官会看重什么？叫 whether you have addressed the topic and how well your details, examples, and reasons support your ideas。 考官非常看重那么你的内容是否有效地去说明这个主题，以及呢你的细节、你的例子以及你的理由是否能够有效去支撑你的观点，这是考官非常非常看重的点。很多同学洋洋洒洒写了很多的内容，结果他的内容写跑题了，这样就不好了。所以同学们一定要保证你的文章是没有跑题的，这是非常非常关键的。如果你的文章跑题了，你没有抓住题目中的关键词，那么这个时候你的文章就会出现问题。所以审题的重要性对于同学们来说是非常非常关键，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而且在我们的论证发展过程中，我们指的发展指的是中间段的发展。很多同学会刻意去背一些开头段和结尾段的模板句去增加字数，这是没有用的。官方指南已经说了，你没有必要去背一些过长的开头或结尾段来增加字数，是没有任何意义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前面给同学们看范文的时候提到，我们后面在讲开头段和结尾段写作的时候也会再次提到，我们的开头段和结尾段没有必要写得特别复杂，只要简洁就可以了。好，那么这是内容的发展。总的来说，内容的发展就是要求同学们把问题讲清楚，你能够去告诉你的读者到底你的想法是什么，以及你为什么会产生这种想法，一步一步把你的内容细节呈现给你的读者来看，这就能够完成我们内容发展的一个目的。那么在写作的时候呢，大家一定要注意，你一定要保证你的内容是与主题有关的。很多东西写的内容与主题无关，那么这个时候你的写作虽然写出很多内容，但是我们都把它判作跑题处理。比如说最简单的
题目中说的是 teenagers 应该怎么怎么样，让你举出来的例子是一个大学生或者是一个成年人，这其实就在跑题，因为 teenagers 指的是13到19岁的孩子，而你在你的文章中给出来是大学生和成年人，他已经超出了13到19岁的年龄范围了，所以这篇文章的例子是不是就无效了？如果这个题目中所讨论是 workers 或者 employees 怎么怎么样，但是在你的文章中大量出现的是 college students 或者是 high school students， 是不是你内容一写偏了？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你所写的内容一定要去结合这个题目的话题来进行，千万不要写跑题了。而且大家千万不要写废话，就是 do not just use a lot of words saying that a certain issue exists。 很多同学只是告诉我们这样东西存在，比如说运动使人健康，如果你运动你就健康，如果你不运动你就不健康，所以为了我们的健康我们一定要运动，这样就错了。因为你只是告诉我们这个事情存在，你没有告诉我们为什么存在，换句话说你没有解释清楚为什么运动使人健康，所以如果你没有解释清楚为什么运动使人健康的话，你这篇文章是不是就有问题了？所以很多时候我们会发现一个学生的作文特别长， maybe 300 or even 400 words long， 但是呢它都是 empty or content free paragraphs， 那么你这时候作文只能得一到两分，折合成30分大概就是14-15分左右。所以很多同学会说，老师我在作文中写了很多内容，为什么得分非常低，是不是改错了？不可能改错的，一定是你的内容本身出现了问题。很多同学在写作中发展是一个坎，为什么？因为同学们在中文的思维过程中就没有学会有效的发展，所以很多时候并不是同学们的英文出现问题，而是中文出现问题。很多同学在把一句话反过来复过去的去说，或者完全就没有针对这个题目内容来说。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咱们同学在写作中犯的一些错误，在这里面呢给大家选择了一些学生作文中的一些例子来给同学们做一个详细分析。比如说来，同学们先看一下这段话，有没有发现这段话这位同学犯的错误是什么，换句话说他在发展这个层面上做的不好的地方在哪里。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这位同学在一开始给出了自己的第一个观点，叫做 to begin with， 他的观点叫做 people and their families don't have rich experience to solve important problems。他首先指出就是人们和他们的家庭成员没有足够的经验去解决重要的问题。好，这是他给出的观点，叫人们和他们的家庭成员没有足够的经验去解决问题。好，那么换句话说，接下来你是不是就应该去解释这个内容了？你是不是应该解释为什么人们和他的家庭成员没有足够的经验去解决重要的问题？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在这段话中这位同学后面完全没有给出任何解释，他后面 if 所在的这个句子内容和前面一句话是完全一样的，他只是对前面这句话进行了一个 paraphrase， 这就是我们所说的车轱辘话，他完全没有给出新的内容去进一步支撑，而是把前面说过内容重新说了一遍，就相当于我刚才跟同学们说的运动使人健康，如果你运动你就健康，如果你不运动你就不健康，它的原理是一样的。所以这在考中就会得到一个非常低的分数，因为它的内容是没有任何发展的。那么现在问题来了，我们怎么样去帮助这位同学去完成他的内容发展呢？很简单，你只要去解释清楚为什么 people and their families don't have rich experience to solve important problems 就行了。怎么去分析呢？因为我们知道 experience 来自于什么？ accumulation。 而对一个 ordinary person和对一个 ordinary family 来说， it is impossible for them to encounter all kinds of accidents or events， 因此呢他们就不能够积累相应的这种 experience。 When it comes to some situations they do not familiar with， they will feel frustrated or puzzledBecause they don't know what they should do. At this time, they need to turn to the government for help.
对不对？所以也就是说，你只要把这个内容讲清楚就行了。因为经验来自于积累，而对于一个普通人或普通家庭来说，他是不可能有那么多的人生经历去积累这些所有的经验，所以一旦遇到他们所不熟悉的陌生的场景，他们就不知道该怎么做了，这才叫一个解释和发展。所以同学们一定要注意，我们提出一个观点性的东西，也就是说我们给出我们自己的一个 idea 之后，一定要有具体内容去支撑我们的 idea， 这是非常重要的。好，那么这是我们所说的内容发展。第一个例子就是这样。我们再看第二位同学写的文章。第二位同学的文章是这样说的，他说 In the first place, building new houses enhance our living safety。 但这里面三单出现了问题，因为动名词做主语谓动词应该用第三人称单数，应该是 enhances， 应该加 s， 但我们先忽略这种语法上小错，我们看内容上的错误。他告诉我们建新房子能够提升我们的居住安全，对不对？那么他有没有解释清楚呢？我们来看一下。他说 In many occasionsHouses built long time ago tend to be dangerous when earthquakes strike. Therefore, it is imperative that governments should build new architectures in order to get the safety of our citizens enhanced. 好，大家仔细想想，他有没有解释啊？没有。他想说的是，建新房子提高我们的居住安全。接下来他告诉我们的是，老房子不安全，所以新房子安全。这个逻辑是不完整的，是有问题的。所以我们仍然认为这位同学虽然写了这么多内容，它是无效内容，照样得不到高分。好，那么现在我们怎么去帮助这位同学去解决这个问题了？很简单，你仍然顺着你的主题句，就是第一句话来进行解释。建新房子能够提高我们的居住安全，为什么？换句话说，你要解释清楚新房子是怎样提高我们的居住安全的。那么怎么去解释？很简单，你可以说与老房子相比，新房子所使用的这种 building materials 和他们的建筑种方法是不是都更加的 advanced， 所以这就能够保证它的结构更加牢固，所以更加安全吧。而且老房子经过这么多年的风吹雨打日晒的这种 weathering erosion， 他们的一些 main structure 是不是受到破坏了，所以也会导致它不安全吧，这样是不是就解释清楚了？所以同学们一定要给出有效的解释来，去说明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我们会有这种想法，而不是泛泛的去说一些无关的内容。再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这样的一段话，这是一位同学的文章。他说 In the first place, through the processes of studying art and music, younger children can get a better sense of aesthetics. 通过学习音乐和艺术呢，孩子们可以有审美感。好，那么这个里有没有问题？但接下来你应该去解释音乐和艺术的学习怎样带来审美感吧。但大家可以看一下他后面有没有做有效解释呢？根本没有。他只告诉我们，在现代社会人们没有审美感，所以导致了一些问题。这是与题目没有关系的，这是无效的论证。就相当于我想说运动使人健康，你重点分析的是运动怎样使人健康，而不是说现在人们为什么不健康，对不对？或者不健康造成的危害，对不对？这些是无关的论证。所以在这个论证中，如果我们要想帮助这位同学去完成的话，我们一定要去解释在学习音乐和艺术的过程中，孩子们的审美感是怎么样去提升的，他们是怎样获得这种艺术感。比如说在音乐和艺术的学习中，让他们对于色彩的这种认知，对于旋律的认知有了一个提升，让他们知道什么是优美的旋律，什么是优美的这种颜色搭配，让他对于整个世界认知有所感受，对不对？那么他们就会逐渐提升这种审美的感觉。你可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好，所以同学们在写作过程中一定要注意，我们要有效的去解释，而不是去写一些无关的内容。所以内容发展，同学们往往都会犯这样的一个错误。因此对于同学们来说，我们建议同学们一定要在写完主题句之后，针对主题句多问几个为什么，去回答主题句背后的一个思维逻辑。好，那么我们刚才提到的呢，是人在阅卷过程中，他是通过对于你文段的理解去判断你有没有做内容发展。我们之前也有提到，在我们的托福独立写作中，除了人来阅卷之外，机器也同样参与阅卷。那么对于机器阅卷，它是读不懂我们的文章内容的。那么这个时候，机器凭什么去给我们打分呢？其实很简单，
机器卷就是我们所说 iterator 的评分，它主要基于计算机语言学的一个分支，叫做自然语言处理，大家可能听过叫 NLP。 那么在 NLP 中呢，它如何去判断你的内容发展呢？它有一个指标叫做 length of discourse elements， 叫做话语元素长度。什么叫做话语元素长度呢？我们简单去分的话，可以把分成两个维度。第一维度叫做平均句长，我们会统计你整篇文章中平均每个句子的长度。因为如果你整篇文章平均每个句子内容写得特别短的话，就证明你的内容是没有发展的，因为你没话可说，就相当于我跟你聊天。如果咱们彼此之间都有话说的话，咱们打出来的文字是比较长的，对不对？但如果我跟你聊天处于一个尬聊的状态，彼此之间都没有话说，咱们会怎么说啊？嗯，哦，呵呵，发表情斗图，然后我去洗澡了，就没有下文了。所以对于我们的语言表达来说，我们认为如果一篇文章的平均句长过短，就证明这篇文章它的内容是没有实质性的东西的。因此平均句长是衡量一篇文章内容发展的重要参数指标之一。但是也不是说句子都要写得非常长，所以我们考察是一个平均句长。一般在托福写作中，我们建议的平均句长是多少呢？15到20个字左右。也就是说，对于一篇文章来说，你的平均句长差不多在15到20个词左右就可以了，没有必要写的过长，反而你句子写的过长会增加阅读理解的障碍。当然在这里面我们要提醒各位同学注意的是，我们提到的是平均句长的概念，不是每句话的长度。很多同学认为每句话都要写15到20个单词就错了，我们后面还会进一步去讲，我们在写作中应该做到长短句结合，在最后的语言部分我们会提到。因此我们所看重的是一篇文章的平均的句子长度。换句话说，你的文章中可不可以有8个单词的句子？当然可以。可不可以有25个单词句子？当然可以，只不过平均下来是15到20个词左右。所以这是第一个维度。第二个维度呢，是中间段落句子的数量。因为我们刚才提到了中间段落是我们内容发展的关键，如果你中间段落只有寥寥的1到2个句子的话，就证明你这个段落根本没有把问题讲清楚。所以一般呢，我们建议同学们在中间段落中多写几个句子，但至于写多少句子，这个官方没有任何的规定，我们只是要求同学们能把问题讲清楚就可以了。但你只写1、2个句子或2、3个句子肯定是不够的。所以 length of discourse elements 它主要通过两个指标来进行评价同学们作文。第一个指标叫做平均句长，第二个指标呢，就是我们所说的中间正文段的句子数量。那么其实同学们没有必要刻意的去完成这两个指标，因为只要你在人工那个方面能够过关，换句话说，只要让读者能够读到你的内容是充实的，那么机器人的指标一定能够完成，因为它们是相辅相成的。好，那么这是我们对于内容发展的一个了解和学习。接下来我们一起学习我们的第二个评分维度，叫做 organization， 组织结构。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官方指南上对于组织结构的说明。他一开始就说了， organization is something that readers notice when you fail to organize。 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很简单， organization 最明显的体现就是你的自然段的分段。如果你的整篇文章没有合理的分段，比如说写成了一坨只有一个自然段，或者你分成了10几个自然段，这都是分段异常，考官一下子就能够识别出来。所以合理的分段和段落层次之间的衔接是考官比较看重的内容。在我们的官方指南中，他也提到了 writing in paragraphs。 那么怎样才能做到合理分段呢？一般我们建议同学们在托福写作的时候分成4到5个自然段，也就是说独立写作我们只要给出2到3个理由就可以了。如果你的独立写作给出2个理由，我们的整篇文章写成4个自然段，如果你的独立写作写成5个自然段的话，那么就证明你给出了3个理由。当然对于初学者来说，刚才我们已经有提到，为了避免同学们想不到理由或者想到理由时间不够，我们一般建议同学们写成4个自然段，也就是说给出2个理由即可，所以这叫做合理分段。而且大家注意段与段之间的逻辑衔接，比如说我们刚才看到的，比如说在第一个理由中我们会使用 in the first place，
在第二个理由前面呢，我们会给出 moreover 之类的表达，这都是段与段的衔接。还有段落内部的衔接，比如说我们之前提醒同学们使用逻辑连接词，这都是一种衔接手段。所以在官方指南中他提到了叫做 marking transitions from one idea to another in various ways。当然了，在这个地方我们要提醒同学们，不是说你用了 first, second, third 或者你用了 moreover, furthermore, however 这些连接词就证明你的内容一定是连贯的了，并不是如此，而是说同学们在写作中一定要保证语义本身的连贯性。换句话说，就是我前面所提到的，你后面的内容一定要对前面内容的解释和进一步拓展。所以在我们的官方指南上说了，他说 your essay should be unified，也就是说你的文章应该是整体一致的一个完整的整体。在评分标准中他提到了三个概念，第一个概念叫做 unity， 第二个概念叫做 progression， 第三个概念叫做 coherence。 什么叫做 unity？ unity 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所提到的一致性，它指的就是不跑题，你前面说什么后面就要说什么。但是我们会发现很多同学在写作中不由自主的就跑题了，前面明明说的是 A 这件事情，他写着写着就变成了 B 这件事情，这是我在改作文中看到了最多的一种情况。而导致这种情况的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很多同学在一开始没有列提纲，都是属于很自由 freestyle 的写法，想到哪儿写到哪儿，写到哪儿接着再想，这时候你的内容就非常容易零散。所以为了避免 unity 出现问题，大家一定要保证我们在写作之前先构思好，先要去明白我整篇文章中要说的内容是什么，规划好再写。第二叫做 progression， 也就是说你的内容要有不断的推进，你不要重复前面的内容，而且不要重复前面已经说过的理由，这都是与 progression 有关。所以所谓的 progression 就是一个从抽象到具体的一个过程，从一个笼统的概念到细节的解释的一个过程，以及呢理由上不要重复。Coherence 指的是语义上的衔接，换句话说，后面的内容是对前面的内容进一步的解释和拓展，你不要出现语义上的断层。如果你这三方面做不好，就在考试中会出现这些错误，这些错误包括 redundancy， redundancy 就是你的 progression 没有做好，所以你的内容在重复。 digression 就是你的 unity 没有做好，换句话说就是你在写作中跑题了，写出了与主题无关的内容。而 unclear connections 就是你的 coherence 没有做好，你后面的内容与你前面内容呢没有逻辑衔接。我们可以看一下学生在写作中具体呈现出来的问题。好，那么这是第一位同学的问题，他首先给出一个观点叫做 firstly the homework can help you consolidate the knowledge， 他告诉我们的一个观点叫做家庭作业能够帮助我们巩固知识。接下来他怎么说的？Union, if your teacher assigns you some homework, after you finish it, you can promote your ability in finishing homework independence. 好，先不管语法上的小问题，我们来看这个意思，你会发现跑题了。因为一开始他给出的观点是巩固知识，但后面却在说培养独立性，这是两个不同的内容，所以你不可以放在一个字段中来说。所以这就是你的 unity 没有做好。所以大家在写作文中一定要保证我前面说什么，我后面就要顺着前面的内容来说，不要写偏了，不要写跑了。再比如说第二位同学，他写的是 nowadays because of the improvements of the electronic products more and more people begin to wear glasses， 这话写出就让人觉得非常的 confused，为什么电子产品改进之后越来越多人戴眼镜呢？这两句话之间的 connection 是什么呢？咱们是不清楚的。所以像这样的句子一旦让读者觉得非常的困惑，那么在考中就会相应的扣分了。再比如说第三位同学，他给出这样一个例子，他说 For instance I am a senior high school student and my school is famous in my provinceSo everyone in my school has a heavy learning stress。 很多人都会写出类似这样句子，但是这种句子读者读起来会 feel confused， 为什么呢？因为很简单，我是一个高中生，我的学校是重点中学，这与我们学校每个人压力很大有什么关系呢？
这是中国人可能觉得啊，我能理解，但是对于英美国家人来说，他不能很好去理解这之间的 connection， 你没有给出他们之间的 connection， 也就是说没有讲清楚。所以这些都是同学们在思维上会出现的问题，所以同学们一定要理清自己的思维，每一步下来都要非常非常的具体和详细，这是同学们要注意的。好，那么这是人工仍然从内容理解层面去看同学们的结构组织。而对于机器人来说，它是读不懂我们文章的，它同样采用我们的自然语言处理的元素分析的方式来进行。好，那么对于 organization 来说呢，机器人所看东西非常简单。第一个，它看的叫做 number of discourse elements。我们刚才在学习 development 时，我们提到的是 length of discourse elements， 它指的是什么？它指的是话语元素的长度，包括平均句长和中间段句的数量这两个维度。而在这里面 number of discourse elements 就更加简单了，指的就是你的自然段数。所以我们为什么推荐同学们要分段，而且建议同学找写到4到5个自然段的原因，就是因为对于 iterator 来说，他觉得这个段落是比较合适的。所以我们一般建议同学们写成4到5个自然段，但你有能力的话可以写成5个自然段，5个自然段是一个比较典型的一轮文的自然段数目。但如果你觉得一开始5个自然段比较有挑战的话，4个自然段是 OK 的，同样可以拿高分的。第二，他非常看重你的 transitions 的使用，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图，这是一个 iterator 的一个引擎叫 Criterion， 它的批改的一个元素，其中呢，它会统计你在写作中使用的 transitional words and phrases 的数量，所以它会通过这个数量来判断你这篇文章有没有做组织衔接。所以对于 development 和 organization 来说，机器所判断的都是一些数字上的指标，而人呢，更多是从内容理解层面上去判断。因此只要你能够满足 human reader， 就一定能够满足 e-reader， 所以大家在这两个维度上不用刻意的去匹配 e-reader 指标，因为你只要能够过人工那一关， e-reader 这一关一定能过掉，因为 e-reader 本来就在学习人类的批改行为。好，那么这是我们讲到的前两个评分维度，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最后一个评分维度。这个评分维度非常重要，大多数同学如果考试丢分就丢在这样的一个评分维度上面，叫做 language use， 它能够区分低分和中档分以及中档分和高分。比如说一位同学如果他的作文一直上不了20分，很大的一种可能就是 language use 出现了问题，但它不是唯一可能，但是 language use 一定占了80%及以上的可能。因为这位同学他的作文一定出现了大量的语法结构错误，这些语法结构错误甚至能够影响到读者对于他内容的理解。而一位同学如果作文常年卡在24-25分左右上不去，那么很大一个问题也是 language use， 这个时候倒不是他的语言结构出现了大的错误了，而是他的语言质量相对来说比较低。换句话说，这位同学的作文让人读起来他是为了造句而造句，根本不是在写作文，换句话说他的语言表达不够自然不够流畅。因此我们接下来一起来看一下托福官方对于 language use 具体的要求是什么。官方指南上对于 language use 要求的重点我把它节选下来了，前面的废话部分咱们就不看了，我们直接看最重要的内容。他说 ，To get a top score, an essay must display consistent facility in the use of language。也就是说，你的语言使用一定要非常娴熟。他要求同学们一定要很自然的去表达你的观点，而不要为了造句而造句。那么有同学说，怎么样去做到自然表达呢？很简单，课下多去积累，就相当于咱们去学自己的母语中文一样。我们在学英语的时候也需要大量的去阅读，通过大量的阅读去模仿别人说话这种方式，这样的话可以帮助各位同学很自然的去使用英语。在考试中呢，它有具体的两个小的要求，叫做 There should be a variety of sentence structures and the word choice should be appropriate。 首先第一叫做 a variety of sentence structures， 叫做句式的多样性。很多同学在这个地方会有一个非常深的误解，
他认为句式多样性指的就是非常炫酷的句子表达，这其实是错误的。注意了，句式多样性不是说你的句子表达非常的炫酷，而是指的是你不要总是单一的使用某种句型。比如说在经常上课过程中，或者在教学培训过程中，有学生或者一些受训老师来问我，他说盛哥，倒装句是不是句式变化？好，那么大家想想，倒装句是还是不是呢？其实我不能说它是，也不能说它不是。为什么？因为句式变化是一个相对概念，它不是一个绝对概念。比如说一个句中已经连续使用了五六个倒装句了，你还在使用倒装句，这个句式就没有变化了。而如果一个句子中它一直没有使用倒装句，偶尔夹着一个倒装句，句式是不是就有变化了？当然从这个角度来出发，你完全没有必要使用倒装句。比如说你用不同的从句，比如说状语从句、主语从句、宾语从句、定语从句，还有一些简单句混合着使用，是不是同样可以做到句式变化？因此我们可以看一下官方指南上给出的一些满分范文，它的句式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炫酷，但是人家的意思表达非常的明确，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说的有效的句式变化。第二，词汇选择应该恰当。很多同学说词汇选择恰当是不是应该使用非常炫酷高级的词汇，并不是这样子的。我们所说的词汇表达恰当，一定是使用比较恰当的，能够恰如其分传递你思想的词汇，而不分高低贵贱，因为词本来就没有高低贵贱之分。我举个中文的例子，春风又绿江南岸，你觉得这个绿这个汉字是高级汉字还是低级汉字呢？对不对？你会发现绿虽然很普通，但是用在这句诗中就非常非常高级了。因此我们还是希望同学们能够课下多积累，通过积累的方式去完成自己的语言表达。而且他在考中说了， If your essay includes a few minor lexical or grammar errors, you can still get a high score。也就是说我们允许你在高分组分段，比如说27、28、29、30这些分数段中犯一些小的语言错误，但这些小的语言错误一定不会影响到你的意思。然而后面紧接着说了， If you make a lot of grammar errors and if those errors make it hard to understand your meaning, you will get a lower score。 而如果你犯了很多错误，如果这些错误影响到你的意思表达，那么你的得分就非常非常低了，所以这是同学们要注意的。因此同学们在写中首先要做的第一件事情不是语言的变化，而是语言的准确，在准确的基础上去完成语言的变化。那么同学们在写作中一定要注意语言表达的有效性和准确性，因为这是人和机器都非常看重的一点。那么机器可能在这个方面做得更优秀，因为它能够抓住每个细节。对于人来说，它只是在读你文章过程中去判断你的意思是否表达清晰，但是机器可是能够通过句子的成分分析去看你的句子是否准确。因此对于 A-Rater 来说，语言是他的强项，他会通过 Grammar、 Usage、 Mechanics 以及 Style 这四个方面来去分析同学们的语言使用。每个大的范围内都有很多小的项目，同学们可以自己去了解一下。怎么去了解呢？托福官方指南，以托福官方指南第四版为例，575页到631页第九章 Writer's Handbook for English Language Learners 中给出来了关于 A-Rater 对于语言的所有评价，所以大家可以认真去阅读这篇内容，包括我们刚才提到的 Grammar、 Usage、 Mechanics、 Style， 还有对于一些 Organization Development 一些建议等等，大家都可以看。所以对于官方指南第四版575页到631页的内容，是我们建议同学们一定要去认真阅读去学习的。好，那么在这里呢，我们重点来去学习在语言评价中的一个大家可能比较陌生的维度，叫 style。 style 叫做语言风格。其实语言风格它会影响到你的语言质量。我们经常会说，一位同学虽然语言表达没有问题，但是你的语言质量不高。比如很多同学私下找我改作文，让我给他的写作评价就是，虽然你的内容表达比较清晰，而且语言使用基本正确，但是你的语言质量使得你不能得高分。那么什么叫语言质量呢？很多时候就是你的 style。 它包括如下的六个方面。
第一个方面叫 word repetition， 叫单词重复。第二叫做 inappropriate words or phrases。第三叫 too many passive sentences。第四叫做 too many long sentences。第五叫做 too many short sentences。以及最后叫做 sentence beginning with coordinating conjunctions。我们一个一个来看。首先 word repetition， 叫做词汇重复。我们在写作中一定要避免词汇重复，也就是说不要把一个词反复使用。很多同学在写作中特别反复使用一个词，比如 important 从头用到尾，对吧？还比如说 very 从头用到尾， think 从头用到尾。我们从来没有说 important very 和 think 不能用在写作中，这是错误的，没有说它不能用，可以用，满分范围中照样人家在用 think， 在用 very， 在用 important。但是你不可以从头到尾反复用这个词。第一三段说 I think 不啦不啦不啦，让中间每个三段说 firstly I think， second I think， finally I think， 最后一三段 in conclusion I still think， 最后再来个大招 do you think so， 对吧？这样的话你的文章的词汇就非常匮乏，所以我们需要去变换我们的词汇。那么怎样变换？其实来自于我们的积累。我们避免 word repetition 主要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就是同义词或者近义词的替换，这是大家比较熟悉的。比如说我们主要替换一些动词， cause 表示导致，我们可以换成 lead to， resulting， give rise to， contribute to 等等。再比如说一些形容词，比如说 importance 我们可以换成 significance， essential， critical， key，crucial 等等等等。所以大家可以通过课下去积累这些同义词或近义词来完成我们词汇替换。第二种呢，我们可以通过上下义词的替换。什么叫上下义词替换呢？比如说我们在文章中提到一个概念叫做 computer， computer 你去找它的同义词或近义词其实不好换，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往上去找， computer 属于什么？叫做 technological device， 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换成 technological device。那往下我们可以换成具体的，比如说 laptop 笔记本电脑， PC 台式机和 tablet 叫做平板。所以这个时候是不是我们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来进行替换了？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说的避免词汇重复的第二种替换方式，用上下义词替换。那无论是近义词同义词替换还是上下义词替换，都需要同学们课下一定要多去做积累，因为只有你课下多去积累才能掌握这些替换方法，才能有这些素材进行替换。第二呢，我们要在考中避免使用 inappropriate words or phrases， 主要包括一些过于口语化的词，比如说 guy 家伙，对 buddy 兄弟这类词不要用在写作中。第二呢，就避免使用一些俚语，比如说黑人英语那种东西，比如说 wanna， 我们不要在写作中使用 wanna， 它表示 want to， gonna 表示 going to， 不要使用这种表达，但一般同学们也不会使用，只是我们提一下就行了。第三了，在写中不要大量使用被动语态。同学们在英语学习过程中往往呢会受到一种错误的理念，就是汉语中多使用主动，英文中多使用被动，这种说法其实是错误的。我们承认在科技英语中，在说明文中可能被动语态用的更多，表示客观，但在议论文和记叙文中我们更多的还是使用一些主动的语态，因为被动语态句子更长，理解起来更加困难。所以如果你使用你的被动语态来进行表达的话，会使你的文章变得 slow and uninteresting。 所以能不使用被动语态的时候，我们尽量不要使用被动语态，除非我们表示强调，并不是说在写作中不允许使用被动语态，我们只是说不要使用太多的叫 too many passive sentences。什么时候可以使用被动语态了？当我们想强调某个对象，或者我们不知道这个动作是谁做的时候，我们一般用被动语态表述更加有效。好，这是被动语态的使用。接下来叫做过多的长句。如果你的句写的太长的话，会引起读者理解上的困难，这样你的阅读有效性就会下降，从而读者不会给你打高分。因此我们建议同学们一定要控制自己的句子长度。我们前面提到了，我们一篇文章的平均句长大概是15到20个词左右，因为这个长度是读者最容易去理解你的信息。如果你的句特别长，很多同学特别喜欢插入语，各种从句，
再加上分词短语叠加在一起，一个句写老长，五六十个单词，读者更不想去看，因为他读完后面就已经忘了前面。所以大家不要刻意的去写长句，这是大家一定要注意的。下面呢叫做 too many short sentences， 太多短句。那么短句也是同学们要去避免的。什么样的句子叫做短句呢？七个单词以下的句子叫短句。因为我们觉得如果你在写作中出现了太多七个单词以下的句子的话，那么这个时候你的语义表述是不够丰富的，你的内容也是零散的。因此我们在写作文的时候，尤其在解释和写例子的时候，尽量不要使用短句。但不是说短句一点都不能使用，我们在这边用的是 too many， 对不对？不要过多使用，因为你在写短句的时候，它更多是偏向于关联性的表达。但是你在解释说明和内容拓展的时候，我们要把内容铺展得更加具体，所以这时候呢我们需要使用一些程序了。最后呢叫做并列连词开头的句子。在英文中啊，我们会有一些词，比如像 and、but、as、or、yet、for、nor 等等这些词。这些词呢，我们称之为并列连词。一般来说，这些并列连词更多的是用在句子中间来进行衔接，所以它们一般不用在句子开头。如果你偶尔使用一两个没有问题，但是太多的句子开头都用 and、but、or、yet 这些开头的话，就会使得你的语言质量非常低。所以这是同学们需要注意的一些细节，因为 style 这个方面它更多的是与同学们的语言的 quality 有关，而这是同学们所陌生的点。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些同学们在写作中容易犯的错误。比如说这是这位同学他的作文中的一个选段，他说的是 Some people think the government takes taxes from us but do nothing. Everything is done by us. However, this is a totally wrong idea. 很多同学读这一段话就都没有问题，但是大家读的时候是不是觉得这段话很怪啊，而且读的不是那么高大上，对不对？这就是语言质量差体现。首先短句太多，是不是都短句？第二，这是一个中式英语，有没有发现？因为它的语序和咱们中文的语序是基本一致的，大家把它翻译成中文是根本不用改变每个词的位置的。如果你一个句子的顺序和中文的顺序完全一致的话，往往你的句子就是中式英语了。因为在英文中写这个句子，我们一般不会这样说，我们会说 It is a totally wrong idea that blah blah blah， 对不对？所以中式英语是大多数同学都会出现的一个问题，就受到自己的母语的影响。那么怎么样去避免中式英语呢？就需要课下的积累。中式英语不是说你的语言有语法错误，往往你的语言没有语法错误，只不过你没有找到语言表达的小窍门，你没有习惯这个语言的表达方式，所以需要同学们大量的输入去找到语言表达的一种方式和方法。所以中式英语还真的很难改，因为没有办法去改正它，只能重写这个句子，用正确的英语的句型去重写。所以同学们课下一定要去积累语言的表达。好，那么再看这位同学。好，那么这个句中呢有两个大的结构上的错误，不知道同学们是否能够识别出来。如果你能够识别出来这段话中两个大的语言错误的话，你就不会犯这个错误。如果你识别不出来，就证明你也会犯这个错误。好，那么我们来公布下答案。第一个错误什么呢？在第三行，叫做 may not as strong as that's from our teachers， 这里面少了一个谓语动词， may 是一个情态动词，应该是 maybe not as strong as， 少了一个 be 动词。很多同学在使用情态动词 can、 could、 may、 might 的时候，就会把它当作动词来使用，这是错误的。这是第一个错误，少了谓语动词，这是非常严重的。第二错误呢，就是 because 的错误。注意了 ，because our friends blah blah 后面是一个从句，但是你会发现它没有主句，从句是不可以单独存在的。同学们可以看一下自己以往写过的作文，很多同学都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从句单独存在，这是错误的。大家一定要注意，从句是不可以单独存在的，从句一定要去依附于主句而存在，这是大家去注意的点。好，那么这是语言使用方面同学们容易犯的错误，当然同学们会犯很多错误。那么怎么样去纠正同学们错误？其实很简单，就是同学们自己多写作文，让老师给你改作文，去指出你可能容易犯的一些错误，然后以后避免，这样就可以逐渐提升我们的语言质量，同时呢还可以大量的课下积累。好，那么这是我们针对于我们 LangChoose 的讲解。
在学习完独立写作的评分三大维度之后呢，紧接着我们来看这三大维度在我们评分细则中是如何具体体现的。所以在第四单元，我们将一起去学习一下托福独立写作的评分细则。我们在之前的课程中有提到过，我们的托福独立写作评分是按照5、4、3、2、1这五个档次来进行评分。考官在阅读考生作文的时候，会根据对于这个考生作文的整体印象给出一个分数，那么这个分数会进行加权平均，得到最终的分数。那么这里面我们就会把分数分成三个档次，就是同学们在自己的成绩单上所看到的三个档次，分别为 good、fair 和 limited。 其中 good 它所代表的分数是 4.0分到5.0分，Fair 是2.5分到3.5分， Limited 是1.0分到2.0分，其中这些分数都是人和机器最终分数的加权后的结果。那我们首先先来对比一下 Good 的5.0分和4.0分，它们的区别在哪里。也就是说，对于一些想要冲高分的同学，那么大家的瓶颈可能在哪里。好，我们首先来看第一条。对于五分来说，它对我们的描述叫做 effectively addresses the topic and task， 叫做有效的去说明主题和任务。那么什么叫做有效说明呢？换句话说，就是你能够读懂题目，按照题目的要求去写出相关的内容来。在之前的课程中，我们强调过，同学们一定要注意我们题目所描述的对象是什么。比如这道题目讲的是父母应该做什么事情，那么你的出发点就应该从父母来出发，而不是从孩子角度来出发。如果这道题目讨论的是中学生怎么怎么样，那么你所写的内容应该与中学生有关，而不应该去写大学生和小学生。如果这道题目所讨论的是 employees 或者 workers， 那我们就应该去说工人或者雇员，也就是说已经工作的人，而不应该说学校的学生。所以大家一定要保证我们所描述内容是与题目中的主题词是保持一致的。其次呢，我们还要保证我们所说的范围和题目中的范围是保持一致的。比如题目中如果提到一个目的叫做为了做某事，那么我们一定要顺着这个目的来说，而不可以去抛开这个目的去写其他的内容，那么这时候都可能会出现没有有效完成任务。所以对于一篇高分作文来说，简单总结就是能够紧扣主题去把题目中想要描述东西说清楚，这是五分的要求。而四分作文之所以被扣分的原因是什么呢？就是因为有些地方你可能讲的不够明确，不够具体。所以四分的描述叫做 address the topic and the task well， 你基本上也能够很好去说明主题和任务，但是呢Though some points may not be fully elaborated， 有些点呢可能并没有有效的展开。换句话说，在你的写作中，很多地方你并没有非常非常详细的说清楚，可能只是一笔带过。比较典型的一种情况是什么呢？比较典型的一种情况就是，很多同学因为为了写三个理由，而导致第三个理由由于时间不够只写了寥寥数笔，那么这时候也会出现这种扣分。所以我们要求同学们在写作中，你每说出一个点就需要把这个点讲清楚，并且保证我们所讲的这个点与主题是密切相关的。好，那么这是我们的第一组对比。我们再看第二组对比，是对于内容发展的对比。五分作文的要求叫做 as well organized and well developed，那么四分的要求只多了一个 generally， 多了这样的一个副词，其实意义影响不是特别大。我们关键看后面的变化。五分对于我们的要求叫做 using clearly appropriate explanation, exemplification and all details， 但到了四分作文中，它把修饰词进行了变化，它变成了 appropriate and sufficient。我们会发现五分和四分都共同有一个词，这个词叫做 appropriate， 它代表着什么呢？它代表着无论是五分作文还是四分作文，你所写的东西都是恰当的。所谓的恰当就是能够与主题有关，你不要写出一个与主题丝毫没有关系内容，哪怕你内容写的再多再好，因为你所写内容与主题无关都得不到分数。所以我们最基本的要求叫做 appropriate。在 appropriate 基础上，五分的要求同学们做得 clearly，
也就是说你能够把问题讲得非常的清晰，细节能够凸显。而四分作文可能在这个方面做的不是特别好，换句话说，同学们可能没有给出足够的细节来进行支撑，或者呢你的内容讲得不足够清晰有效。但是对于四分作文来说，你所写的内容已经能够足够的去解释说明清楚你所要说的主题了，所以 sufficient is 就是你能够足够的说明明白，但是呢只是不是那么的清晰和有效而已。所以四分作文的扣分点就在这里。所以对于这样的提分，我们所要做的就是细节的训练，去保证同学们在论述过程中能够有效的把问题一步一步的阐述清楚。再往下是我们的 organization 的对比，那五分肯定整篇文章的 organization 是没有问题了，你 unity progression 和 coherence 做得非常好。而对于四分作文来说呢，那么可能你能够整体做到我们所谓的 unity progression 和 coherence， 但是呢可能在偶尔的一些地方会有一些内容的冗余，或者呢有一些跑题的现象，还有一些思维的跳跃，但是这些问题都不明显或都不严重。最后一条呢，我们对比的是语言。无论是五分和四分都要求同学们整体语言是正确的。五分的要求叫做 display confidence facility in the user language， 而四分呢只是 facility in the user language， 所以五分要求从头到尾你的语言是连贯的，是自然的。我们再看下面的描述。Demonstrating 五分的要求叫 syntactic variety， 叫句式的变化，这一条在四分作文中也有。所以如果你的句子结构没有变化，句子写得非常单调，语言质量非常低的话，那么很可能是得不到四分的。所以句式变化是 good 这个等级作文的一个基本要求。好，所以无论是五分还是四分，咱们都提到了 syntactic variety 这个要求。五分对于词汇的要求叫做 appropriate word choice， 叫恰当词汇选择，也就是说你的词汇选择能够恰如其分的去表达你的想法。而四分对于这个要求就不是那么高了，它只要求我们展示 range of vocabulary， 也就是说你能够有足够的词汇量去展现出来你的思维，换句话说你想表达的思想能够用你的词汇表达出来。而五分呢还有一个要求，要求同学们使用 idiomacy， 就是我们所说的 idioms 的使用，叫做习惯性表达使用，也就是说五分的作文你的搭配更加自然，换句话说你的整篇文章的语言用的比较 authentic， 就是我们所说的比较地道。而四分可能在这个方面做的没有五分那么好。五分呢是允许出现像 minor lexical or grammatical errors， 是允许一些很小的很细微的词汇语法错误。而四分呢同样也会有错误，只不过这个错误要比五分更多一点。所以四分的要求是 it will probably have occasional noticeable minor errors in structure, word form or use of idiomatic language， 但是这些错误怎么样了？Do not interfere with meaning， 这些错误虽然有，但是都不会影响到意思的理解。我刚才有提到，如果你的写作的语言出现大结构上的错误，这些错误已经严重的影响到你的语义表达的话，那么在考中肯定会丢分。那么很多同学作文一直在18分到22分左右徘徊，很可能你的独立写作就是3分。那么3分的独立写作是什么样特点呢？只要你满足下面的任何一个条件，你的独立写作基本上都是三分。第一个叫做 addresses the topic and the task using somewhat developed explanations, exemplifications and or details， 也就是说你能够使用一定的解释细节和例子来进行展开论述，但是只不过我们觉得你所写东西不足够，换句话你写出了与题目有关的内容，试图对于题目中内容进行阐述，但是做的不是那么的完美。好，那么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呢就是 displays unity progression and coherence though connection of ideas may be occasionally obscured， 也就是说整篇文章你是能够基本做到我们对于内容的一个衔接和过渡，但是呢有些地方衔接不是那么的自然，甚至会有一些语义的断层让别人觉得 feel confused。那么最后两条都与语言有关。三分的语言要么是 may demonstrate inconsistent facility in sentence formation and word choice that may result in lack of clarity and occasionally obscure meaning， 也就是说你语言存在着比较大的问题，这些大的问题已经影响到句子意思的清晰表达，让别人不能够有效地理解你想说的东西是什么，这是第一种语言情况。
第二种语言情况就是很多同学自我感觉自己作文写挺好的，而且给老师检查也没有语法错误，但是得分很低，就第二种情况，叫做 may display accurate but limited range of syntactic structures and vocabulary， 也就是说虽然你的语言使用是准确的，但是你缺少句式的变化，整个句子写得非常单调，这样同样是三分。好，那么对于三分总来说，也就是说如果换算成总分差不多是在18分到22分左右的同学，那么大家需要去做的事情就是，第一，在内容上你需要把内容写得更加充实，能把解释变得更加有步骤感，更加有逻辑感。第二呢，就是语言部分需要同学们进行提升，保证我没有大的明显的语言错误，同时呢我的句子结构能够丰富，我们通过课下大量的阅读和积累去了解英文中是如何正确表达自己思想的。好，那么这是对于评分标准的一个分析，那么这些评标准可以帮助同学们更好去了解在考试中我们到底应该完成什么样的动作去帮助同学们最终考的一个高分，所以希望同学们能够很好去理解我们在这一个部分所学习的评分标准。那么通过评分标准的理解，再结合我们后面课程所讲的具体技巧，帮助同学们更好去打造属于你自己的优秀作文。